吹了一天的空调，身体却十分不舒服，这到底是咋回事呢？空调病，你们听说过吗？最近天非常热，很多朋友第一时间就打开空调，特别是孩子们，一回家就空调房里钻，但往往吹着吹着就开始出现咳嗽啊、鼻炎呀这些症状。其实空调病并不是真的是指的是一种病，而是说长期待在空调房里的人，比在空气流通的房间里的人更容易产生身体不适，影响健康。不单单是小孩，就是大人都可能被吹进医院。吹空调导致肺部感染的案例也不少见，这是为什么呢？第一，空调制冷吹出的冷风湿度低，可能导致鼻腔、皮肤干燥。第二，空调本身容易附着大量的污垢、细菌、霉菌等等，这些病菌会随着冷空气被你无形中吸进去，再加上鼻腔干燥，对病菌的抵抗力就减弱了。所以对于本身就是过敏体质、免疫力较差的孩子，更是空调病的重灾区。想避免孩子得空调病，必不可少的就是保证空调清洁，室内温度别调得太低，还要增加湿度，提高自身的免疫力还是最重要的。孩子的免疫力也必须锻炼，千万别信那些所谓的提升免疫力的保健品。我告诉大家，免疫力其实是训练出来的，日常的户外活动、接种疫苗等等，都是帮助孩子锻炼免疫力的有效方法。所以你听明白了吗？空调病虽然不是病，但是能够导致疾病。定期的免疫训练可以更好预防呼吸道感染。